好，现在是6点了，开门营业。啥毛病？哎呀，转的是皱。明天口也是真没有以前。你看。多。好嘞，10块，不赚了。搞定。5块。没劲儿。嚯！补点油，啥油都来点儿。哦呦！油还够。哎，15块。充电。哇，情况不妙啊！哇，这里的问题。天哪，要大拆呀！大卸8块。好嘞，又是15块。